斤两百，但是他跟我一模一样，是一斤六百，他也有这个一斤七十块的，他这个凉糖、这个鲜渣、这个都一般的便宜货。一斤六百块的糖果真的值吗？在地店家算给你看。150，他也卖一斤600块，我们成本60块，第二他也卖一斤600块，差10倍。做了30-40年的糖果，这个糖果根本不值得一斤600块钱。同样的糖果，三凤中街的老店都有卖，把重量跟内容物调整到都相同。75块。75块，半斤糖在地老店只卖75，气球糖果摊要价300，整整贵了4倍。其实他们都是来这边租一个月，他们不是我们三凤中街的店家。你讲到中街嘛，你怎么哇？中街里面就比这个不是中街的店家哈，你大部分是外摊嘛。其实今年大街上共有4间以客计价的糖果摊，在地人说有业者一口气就租下3个店面，年缴144万租金卡位，却不做生意。一颗计价卖糖果，一整年就只卖过年前这阵子就能回本，年租48万。其实他只做一个多月而已，好几倍哦。但你看，他营业一个多月就是48万。糖果一斤卖600，这样的价格买乌鱼子、鱿鱼丝、猪肉干都不是问题。其他店家就算一颗计价，也会换算成600克一斤，避免消费者混淆。今年中介的糖果，进口糖最贵，一斤约220元。台湾糖果价格实惠，一斤不到100元。在六合夜市爆出乌鱼标摊贩坑杀观光客的纠纷后，三凤中街就怕也被贴上负面标签。记者陈伟、黄佩如高雄报道。12月28日起，中天综合台黄金9点，让爱飞扬。